咱拍开吼，迄个178啊，这个经文吼，搁再念一遍安尼。佛处严慧地菩萨摩诃萨，修行顺忍，无所劣修，应断离世身边见故，修心无边菩提分法。数念处，数正勤，数心障，五根、五力、七觉支、八正道具足。为欲成就十力，数无所谓，十八不强法，五七阿净基劫，修行无量精进波罗蜜多，远离海胎。普利众生，这段就是讲四地菩萨哈。四地菩萨爱搁在修精进道，哦，后边再有一句嘛哈，远离海胎，普利群生在修精进道。那么今来的内容是讲37菩提分法，就是咱平常时讲迄个37道品。啊，咱前回有甲咱讲到这个数念处、数正勤，那么因按对这个数心障、五根五力、七觉支、八正道，安尼搁再复习一遍安尼，哈、哦。过去捌甲咱做讲过吼，这个自修的这个自行祈祷、自我解脱，而且阿罗汉吼。伊一定爱具足37道品。哦，虽然佛尊伫迄个六耀湾，甲即个五比丘开始是即个个塑性体，不过即个在自修的方面吼，伊一定爱包括即内容吼，包括塑性体十二缘起法，啊加37道品安尼。但是如果咱要度众生，你要安怎度众生？有那一定爱要互无明无明理的众生吼，会当得到如实的解脱。多差别差别是对呢？咱自修有那一定爱以数性体十二缘起法甲八正道，甲这个37道品。但是要度众生，何以会当解脱？有那是爱甲众生说明迄、那个数性体十二缘因缘法。啊，加这个道品一定会安尼，但是这个性体因缘法甲道品这内容拢有相关的咧，好、哦，安怎样吼，拢总有相关。啊，所以即马咱即马过来研究吼，因为前礼拜是讲到这个数正勤，那么咱用，吼、哦，因为已经来第三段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念处正勤甲心足。那么这个数心障，另外一个名称哈、哦，叫做数如意障。好、哦，咱有写伫五方哈。第一叫做欲如意障，第二卡叫做精进如意障，第三念如意障，第四思维如意障安尼，安尼多四点。但是这个如意障就讲满足的意思。满足，所以第一句讲欲如意障哈，即马咱来了解，因为这里欲无一定讲歹，唔是用歹来讲的。譬如讲，有个人真兴趣行善法，这个叫做欲，伊真欢喜做着人间的这个善法，安尼有那叫做欲。但是这个来个讲未必是歹，好、哦，不过问题出在有劳甲无劳安尼尔。但是今仔日你应无所住，行无善法，这个当然是好，这个叫做无劳。但是如果你若有一个讲，我人生我着未来我必一定要有善报，那么我无做善未使者，那么这个当然是变成有劳，这个嘛是好安尼。不过这个好是有余，这种的好是有春啊有劳。但是你来讲，会当三轮体空，吼、哦，我在安尼做，
啊，你应无所住的话，那么这个就变成无老的仙。所以这里欲如哈，即马咱来讲欲如意，就是讲善行为我所好。善行，那么这个善行是包括一般是给讲是讲对众生，但是属性哈，这个菩萨菩提萨埵哈，广度有情的起点第一爱度家己。哦，所以这欲善行内底是。咱个人来讲，一定要鼓足智慧，鼓足智慧，你才会当自度。但是呢，你若有鼓足智慧，向众生的各种的善行，也较会正确安尼，较袂去出差错。比如讲，有时阵对这个佛法中的理，你都无甲伊十足的了解，啊，你就一个兴趣，讲啊，我无来度众生袂使，我来讲经度众生。但是讲起来呢，真侪非理之理。安尼颠倒伤害，你若是有伤害的众生，那么等于我那伤害家己，这是必然的嘛。啊，你若对众生只那有益，那么当然对自对家己的有益。所以这个欲字，包括自度兼度他，而这个善德，安尼叫做欲如意众，就是求得未来圆满，就是自度爱当圆满，度众生爱当圆满，这个叫做善行为我所好。但是呢，不是除了我所好而已呢，不是讲我兴趣，这个善行成就，我真兴趣来去做。不过呢，一定要一切善行早日会当圆满安尼。但是善行早日会当圆满，会究竟多，当然是这个道品内底哈，就是包括诸恶莫作，本来叫做善行，众善奉行也叫做善行。为什么讲诸恶莫作？有哪叫做善？因为诸恶莫作，你特别去伤害着别人，甚至有哪叫做善行？哦，啊，你若是讲加一点仔微细，啊，讲一点仔自私，所以我甲咱讲一个事实：，伊若有自私，就是自我、自家己，那么就对其他的人都伤害，因为有分别心，对其他人都伤害，这是必然的代志。所以这点呢，请大家慎重，因为。佛经内底所直接讲的这个欲如意就一定要先破五执。吼、哦，你若是无破五执的话，吼，可能你虽然行善有一个对胎的意，但是这个就落成有漏。吼、哦，啊，你若是讲破五执了，你认为众生同一体性，那么你为众生努力死亡，你就真甘愿，因为众生就是你的一体嘛。所以安尼呢？迄、那个欲如意足的善行的圆满，它是究竟的无上正等觉。吼、哦，啊，那是讲亲像二乘圣人，以自我解脱的欲，虽然伊家己解脱，但是伊都无迄个度众生的这个心量，那么这个伊嘛是五执的咧。那么这个就是未当达到什么货，未当达到菩提道的这个本领。所以三十七道品的这个菩提道。以这个素心加速度意象哦，这个应该是自度度他，以这个心用，啊加这个好处兴趣，合该是安尼较正确安尼。好、哦，你得爱兴趣度众生，但是你若有本事度众生，当然以众生为主，然后较自度，安尼是最正确的一个佛法。啊、哦，所以这个第一条，这句叫做欲如意象安尼。用就是自度度他，好、哦，而这个究竟完成，安尼叫做欲如意众。那么第二叫做精进如意众，安尼，这个精进如意众哦，比如讲今仔日咱精进，这个含这个有相关，修一切善，但是用命来断一切恶。好、哦，这个拄啊，亲像咱前日甲咱讲呢，讲迄个个。数正勤的中间吼，这前礼拜讲的，咱的内心那是有一点啊，改成讲真无正常的这个心理生起来，缩短，好、哦、啊，但是呢，这个过好唔当生。第二条呢，就讲正常的心理已经生，我要讲到一点重点，还是讲我要先先乱，生起来了后呢，可以较紧圆满。唔当讲生起来就准刷去，
吼、哦，这个就是前礼拜有甲咱讲这个四正端内底，就讲到这问题。但是今仔日咱去讲这条精进勇猛，修一切善，甲勇猛断一切好，这句话甲咱两句话讲，咱记好掉一个，该修则修，该断灵断，安尼较对。该行灵行，吼、哦，该学灵学，安尼。那安尼叫做精进。儒家内底有两句话，讲学不厌，而教不倦。今仔日咱若是去学，都唔通厌倦。要教众生修学，不能袂使厌倦者。等于啥呢？无休止的努力就对，无休止。莫讲啊，我年龄都偌济，我要天困，我要安怎样？我好当退休啊，免安尼。今仔日呢，学无止境，行嘛无止境哦。学的人。第二学，学到我有一天我都无当学了呀。但是延续伫正知中，咱袂叫老师去。今今今生今世，你若要学五十分，嘛袂无去。那是时间会拄好，学一百分还佫较好。吼、哦，迄就是突准备来解脱的这个猪牛嘛。吼、哦，所以这个一定爱十足的精进。但是呢，今来在讲该修则修，该断灵断，吼、哦。断甲无一点啊，迄个阶段灵断的断吼，断的意思，断甲无一点啊恶习啊呢，吼，断甲无一点啊恶习，这个叫做精进如意足啊呢，哦，那么第三叫做念如意足，这个念第三回呢，一起的意思，回忆的忆哈，啊个起修的起，这念是去讲啊呢。那么这个念如意境，那应该讲，这句话是给说明，咱所听过的这个佛理，无去哦忘失去安尼，迄、那个叫做意，你想就随想出来。但是真侪人因为往别较深，记较钝，所以有时阵应听听，明仔载袂记得了了。哦所以咱有一个好处，就讲重点，咱搁会写伫黑板，互咱家己小可抄一下。你转去，但是要搁看，会搁随回忆到，会搁随想到。吼、哦，这个叫做意。但是这个意一起呢，这个起就是讲啥呢？迄个搁会当如法修持实修。比如讲今仔日听听的，咱讲无得济嘛，加减啊得寡少。啊，重要就讲今仔日咱听什么佛法，咱会当是修，这个叫做持，安尼叫做中持。所以这个名相内底有一句叫做，有一句叫做中持嘛，哈，就是持善不失，持恶不生嘛。哦，所以咱看会当达到这种的水准，和咱会当。如法修持实修，吼、哦，这个叫做念如意境。注意，即马佫讲一遍哈，讲一遍。一般人要做恶业，伊拢无想着讲伊进前听到甚物款的名言正语，一日就放掉去啊。但咱今日是有听到持修的，万一有甚物款的曲折，现伫咱的周边啊，可能你伫遐忽然间想起来，你唔敢去做嘞。但是当你忘失去了，你可能无形中不知不觉一个做唔到啊。所以即句迄个个念如意就着讲，今仔日就讲所有的烦恼卖忘失去呢。那么有一天咱万一有境界现前哦，可能咱也袂去骂人，也袂去妄语，也袂去恶教，袂去杀盗淫。那安尼来呢？咱的品行。买十种端正啊，安尼是比较较容易。啊，若是讲听听的，啊，佫袂记着，系啊。明仔载一个境界现前啊，啊，是讲几个月后一个境界现前，差不多迄恶口、奇语、妄言、两舌都拢出来。哦，安尼就无达到着即个啥念如意境。但是道品中叫咱念如意境，就讲叫咱听过即个正言正语。戒律持守，这个一定要真慎重，卖去袂记着。境界现前，较袂搁再重新做恶业安尼。吼、哦，这个叫做念如意境。
那么第三叫做思维如意足，安尼。即嘛即句思维哈，思维的讲思维一切法的意思。安怎又在思维一切法？因为思维一切法哦，爱个会当先分别一切法安尼。譬如讲咱今仔凡夫哈，还未研究经藏进前，迄、那个无分别地。安怎无分别地呢？对甲唔对哈？完全拢会混合不通，有时阵是非不明，应该是多数的人拢安尼。但是除了是非不明以外，到底什么叫做真实，什么叫做假真实，有时咱嘛无解了解。真实是真实个安怎？那么虚假的人，像相关的假道德，到底伊安怎浮现？伊假假个安怎？哦，这个就是在凡夫是无分别的，但是粗浅的这个学者，伊嘛无分别的哦。平安传呢，即马邪书妄法一大堆，应该大家知影，因为无传嘛。到底安怎样修，咱才会当落实未来成就佛道？有人可能无去思维这个问题，所以即马真侪人无分别的了后呢？到底伊讲的经，譬如讲假讲的，伊会钓钓较对；伊讲的钓钓较对，还是咱研究看到一寡在著书，就是经教的著书，到底伊是著书了钓唔钓？吼、哦，真侪人无彻底去了解。吼、哦，搁另外一点讲，咱今日要学佛的人，应该爱看什么经典，应该爱听什么法，才是会当达到这个成就佛道的水准。这个就是无分别地的人，伊唔知啊。但是即句思维如意就是讲思维一切法，到底今仔日个思维，这个是人天法，还是二乘的个别解脱法，还是大乘菩萨道度众生众生解脱的法？哦，咱即马就爱注意这点哦。咱应该爱修什么法呢？哦，这个就是先分别法的这个真实性，哦。但是先分别法的真实性，你得爱真实的了解安尼，绝对袂使讲含糊不清净。但是含糊不清，注意害己，一定害己。吼、哦，含糊不清，你嘛是准讲互你尽十足的努力，但是只是空费性命而已尔，空度良心，空费性命，终极究竟落在魔境内底哩。安尼，就对个人来甲讲。都无有思维的这种真实啦，所以即马即个是要甲咱讲，你得爱思维了，真实知影啊，我应该安尼修法对。啊，是讲今仔日我阿未学，但是你思维，我今仔应该听啥物人讲的经，安尼较对安尼。吼、哦，即、这个经过思维达到如意的意思，即、这个叫做思维如意足。吼、哦，爱注意哦，吼、哦。所以这里第一要精进念甲思维四种哦，必定爱有定，爱心定心念。所以，比如讲咱去听经，那是讲心无伫遮，安尼叫做无念心。咱那是去看经典，有看到字，但是伊看未出来，就是你无念心，绝对无念心，伊较看未出来。哦，所以今来这是甲咱讲，这四项，哦，咱一定爱念心，心定智慧自然明朗，你记住咯。但是一切心观拢会当圆满，搁再来，哈、哦，心观来当圆满，这个叫做如意啦。啊，心观呐未当圆满，就叫做不如意啊嘛，这应该大家知影嘛。哦，对，如意。啊，这个精进如意，啊，搁再来念如意，甲思维如意安尼，必定爱安尼开动。所以重要是讲，无论你要看经典，就要听人讲经说法，你哪会当念心定心的话？经典就是只有共通的理，啊，是讲你听人讲经，这个经典讲出来这文字，啊，甲语言甲义有出入，你随时知影。
吼、哦，啊，那无你嘛是唔知呀，你嘛是糊里糊涂，安尼听着就过啊，吼、哦，我那唔知呀、哦，所以这个四行，甲叫做四心障，啊、哦，那么来下面这段，就是结讲五根，根就是个指五根，力就是个讲五力，安尼角就是个讲七角指，啊，那么道就是个讲八正道。那么咱今麦来讲五根，注意佛经内底吼，迄、那个四圣体十二因缘幻，加上十七道品，伫阿含到这个大乘经、小乘经、甲大乘经，不时都提起，哈、哦，就是佛陀每一个发挥有迄个因缘，你都讲到，所以这个问题就恐惊众生，伊未当遵守。好、哦、啊，听听准备给真的，所以佛陀不断的提醒，因为你哪会当照安尼落去修行，个人解脱真容易，甚至要大众生嘛是爱安尼，吼、哦，所以这个道品内底，吼、哦，第四段对，第四卡讲到五根安尼，这个根，注意，咱即马了解这个食物的根吼，一荡如清。啊，这的水分甲这个肥料愈多，那么向上发展就愈强，迄、那个树叶就愈茂盛。哦，这个根的作用是去讲安尼，但是进来底甲讲五根第一叫做肾根，哈、哦，这个肾根是这个指什么意思？比如讲咱今初学的人，你要以什么为准安尼？要以什么为准？学佛，你一定要有正知见，但这个正知见对对出来。比如讲哈，佛陀的一大事因缘实现在这个娑婆世界，伊为什么安尼？因为佛经内底有一句叫做“开示五入”，就是佛陀要跟咱开示佛知见，开佛知见，示佛知见。哦、那么佛的知见是什么？就是觉的意思。但是佛陀要爱众生，哈、哦，五佛知见，入佛的知见，就是讲要爱众生各个皆能觉，所以佛字叫做觉的意思。但是咱今仔日信三宝得信佛，就是讲佛陀一觉，到底一觉什么？哦，一觉什么？觉宇宙的真如自性力。哦，应该大家知道，所以呢，伊伫菩提树下，金刚坐上，有甲咱讲一句话，讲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。但是迄个如咱含佛陀有如来智慧德相，迄、那个就讲含佛陀有同等的觉，甲平等的智慧。但是凡夫因为是在地如来，哦，未当成佛陀，所以佛陀甲咱开示。要让众生五入这个佛的知见安尼，但是咱今仔日信第一，一定爱信佛陀实在是一个是佛界中的一大圣者，伊不但自觉，而且搁在觉众生，啊个觉行圆满。但是用什么觉众生，伊就是依法。哦，所以咱今仔一定爱信佛、信法，啊个信圣贤经安尼。因为这个精就是精，精就是精，就是讲有精有修行而出家人，这个叫做精。但是以大如来的家业为众生替开示，吼、哦，让众生会当入佛的知见。所以咱今日去第一，一定要信三宝，是人间的至宝，就是佛法精。哈、哦，那么再来，一定要了解哦，因为佛陀先佛。低见的觉，正低见的觉。但咱今仔日若是按照佛法来去修，就知影讲啊，今仔日三宝，就是世间的至宝，可以当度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解脱安尼。其他无别条路通去行，一定要注意这点啊。善道，若要甲讲其他的这个信仰，善道，不过咱佛教的善道是比因较微细。
儒家的思想内底，伊佫讲无讲着出世。老子的经典甲《南华经》，哦，这两本经吼，老子《道德经》甲《南华经》，这两本经是代表道家，伊佫无谈着出世。吼、哦，佛教也是讲基督，虽然伊有讲上帝天国，但是这个就落在善报的一种世界里，安尼尔，伊佫无谈着出世。所以今天呢，咱一定要相信佛陀，伊的法义三宝，确实在是会当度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成就佛陀的一个正法呢。因为佛陀就是一个已经自觉，搁兼觉他，吼、哦、大慈悲心兼觉他，自觉觉他觉性圆满的人，的一个圣者。所以咱今天日佛弟子一定要相信佛陀，真真正正世间有佛陀。真真正正世间佛陀所讲的法，才会当予咱离苦得乐安尼。这个叫做信根。那么第二就讲勤根啦吼，这个勤就是讲教咱呢，一定要勇命修一切善法。勤，吼、哦，但是除了勇命修一切善法，咱朋友讲过呢，因为你绝对爱度恶无间，吼、哦，甚至呢爱善行积德。你今仔日若是讲赌哦，你按怎么哪袂哪，安尼袂使，因为安怎样呢？有时阵咱人的习性真强，你若无真真正正去革新吼，习性真强，你若无真正去改革自己的那个总结的经济的话吼，可能会搁再有一挂疑心呢。将来有哪对咱家己的一个业报，有哪会搁现前安尼？所以这句话是要跟咱讲，度恶无尽，但是善行既定，就讲到达个究竟。譬如讲，今仔日该做该行，一定要行，吼、哦，就是做到今生今世，总共有一天已经生命一段落，但是生命并无长，搁再来，再来，安怎着？再来，因为咱要。第一自度，第二度他，自度也是善行，度他也是善行，所以一定要大家究竟圆满，成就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叫做善行积德，安尼靠功行的实际安尼，得去践踏。所以今生今世吼、哦，你若有念心住甲定心住，应该未去唔对，未去唔对，这是事实的代志。啊，那念心甲定心无稳固吼，可能定出差，吼、哦，有阵在即做做，较去后悔，安尼也无一定。所以你那离念心有阵起一个妄念出，你家己会发觉着。哎，我真想那下起一个妄念，啊，我心开未啥自在，吼、哦，你家己就发现。所以重要是，确定要讲迄个正念，吼、哦，八正道内底一个叫做正念八正定，这条。这条道理对咱是非常重要，哈、哦！所以这句勤根就是跟咱讲的这个哈，度恶无尽，善行积德，安尼。那么来第三叫做念根啦，哈、哦！这个念根来得第戒度妄想，啊，那戒度妄想呢？这个妄想伫做几只？就是咱人的自私心，回想过去的心。甲现在心，甲未来伫人间世内底，你对这个功名利禄的这个心安尼，一定要戒除去。第二段呢，这个妄想心是予咱蒙蔽，的一个心思动念，一定要注意。譬如讲，你今仔日若是不是去打妄想，啊，过去一挂代志你定留咧，所以咱来想看嘛，对咱个人是一个一大伤害。因为你心未安静吼，智慧未生，这是必然的代志。但是你想想，迄拢无营养诶，爱足注意一点哦。另一，六祖坛经，你来看，看慧能大师叫咱安怎去除妄念。我咧讲，过去无论是好，无论是歹，拢歹搁再想起来，想迄拢无路用。过去无论好歹，拢唔免想，爱注意一点吼。所以即卖即句话是讲。重要，这个念经念念不忘，正法的修持，甚至呢一定要注意清净心口意业，
哦，因为你的心那是有个注意啊，注意迄个正观哈，注意迄个叫做念心注。但是定心注的人，外境安怎样甲你影响，实际讲你的心绝对无动摇。好，这是属实的代志哈。所以即个讲清净心靠意念了，你才会当孤注佛法咯。安怎孤注佛法？因为你若是靠清净，你即个口业绝对会当为众生努力。安听吼？但是你的意若是清净啦，那么你所有的心思动念，每一个点拢总是要努力救度众生。但是你的心境若是清净的话，所以我甲你讲。你将来会当变现无量心，来伫无量的大千世界广度群生安尼。所以佛陀就是三业殊胜，唔过咱众生的三业，互咱对了，吼、哦。咱头前有讲过啊，初地菩萨会当变现啊，伊能变现无量心；二地菩萨更加强，三地菩萨更加强。迄、那个就是心境清净后一种殊胜变化。爱做注意这点，所以今来底较甲咱讲，就讲清净心靠意念，才会当具足佛法。那么，搁再来第四叫做定根啦，哈。那么定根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讲你会当达观有为的事理，有为事理就讲世间的一切法甲一切事。那么一切法、一切事是啥物事呢？就是因缘所生。那么因缘所生，伊安怎有变化？但是你就知道这是缘起，会假影有，但是事实是真实无安尼。安尼就是伫这个外境中吼，譬如讲人甲你骂，安尼来甲讲，人甲你欺负，注意，你就知影讲对方迄、那个人是世代因缘好合，其实无一个真正伊，就是你本身嘛是世代较好合吧，无真正一个我。那么到底什么人去跟你骂？你何里想看嘛？是什么人跟你骂呢？无啊！那安尼你的心思动念，你就跟你压制落啊！哦，迄、那个叫做定根安尼。哦，啊，你若是讲对这缘起有缘的人，世代和合的人，甲我温馨的这个人呢？啊，你讲什么好啊？迄、那个人欺负我真忝，迄、那个人甲我侮辱，甲我骂，甲我拍。安尼，你就是对这个缘起，诶，这个生命体吼，你甲当作真诶。但是你若是知影讲这个四大合合，甲我为心共同组成，这物件实在是空诶，无计骂你诶人，啊，甲无你防骂，安尼你诶心吼，绝对未阁散失，未阁散乱，未阁因为安尼来产生烦恼。所以这个定根就讲，立心不乱，相处即静，吼、哦。心静，一切功德较容易成哦。啊，那无啦吼，假如你无了解对方是假的，你嘛是假的，安尼来甲讲哦，你可能会因为安尼，吼、哦、产生这个个内心的波动。内心的波动了，你有可能个含义来对敌，口角一大堆来啊。伊骂你，啊你个骂伊，吼、哦、那就翁仔某去冤家咧。那是对方有一个修行吼、哦，可能就袂严重。啊，那是一个无修行，两个拢都无修行，都拍起来，安尼讲意思，吼、哦，这个一定要注意哈。那么第五叫做慧根，安尼，吼、哦，这个慧根就是讲你本身第一一定要通达有为的事理，第二吼、哦、无为的空理，安伊有的事理就讲，世间的一切法是因缘造作的。咱的身躯以及咱的五所，吼、哦，身躯是四大合合，那么咱周边的人嘛是四大合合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叫做因缘所生。但是除了周边的人，啊，甲咱本身咱的周边的五所，啊，佮包括金钱、财产的中间有动产不动产，这个拢都是因缘甲因果。但是你若会当知这个因缘甲因果，书来即用，书去即忘。有时阵咱人会落魄甲真彻底，迄嘛因果；有时富足甲真悬，迄那是因果。但是会记着，你得济你也免欢喜，但是得少失败，阮也毋免烦恼，因为迄个是缘生。
浮现的是假，但是你今仔会当安尼的话啦，那么这个叫做通达有为事理，是原先所起。那么原先法，你若是已经会当通达，你就讲讲缘起本空。那么安尼个叫做非啦，安尼叫做非。所以这个是跟咱讲两句话：达观有为事理，及无为的空理为非。哦，所以安尼，咱人的心别因为变化，安尼产生其他的这个心思动念。所以讲安尼人来甲讲，是实在在有一个智慧的人。哦，这点注意。那么这个呢，那是有智慧，较有可能注重你个人的道德，无论是自度还是度他，这个道德是修养家己，还是度他。而这个个道法，你一定会当非常的发达起来，非常发达，你渐渐渐渐的变化，你个人过去的习气，迄、那个叫做变化气质，吼、哦，啊，达观事理了后呢，你自自然然会成就一个真不可思议的众生安尼，这是这个代志。啊，你若讲今仔日你都未当达观，一切法是缘起。你阁未当达到达观缘起本空，当然你嘛是一味为着这个身躯拍拼，为着家庭拍拼，吼、哦，为着事业计较，从其究竟也是无采共今生今世呢？都在已经伫佛法中一个对了，就是等于无半点的水准，上升不退转。所以讲安尼是真可惜的这代志。所以这就慧根，就是讲达观事理以及无为的空理安尼，啊。哦，这个是给他做说明安尼。那么下边咱个来跟咱讲这段五经安尼，哦，这个五经诶、五力，这个力字哈、哦，这是力，就讲咱今仔日已经知影到这个五经啦，哈、哦，对知影这个个气，这个个心经、肺诶、心经、念经、定经、甲肺经，哈、哦，知影这个代志。是出世的救兵救经义嘛，已经知影。但是你这个力就讲加强的意思，所以这个力是叫做身体力行，哦，身体力行也是讲勤努力用功，啊，甲尽力实践安尼，尽力落去实践。那么这个呢，因为或者是讲你本身有能力，有实力。啊，甲有才干，甲有实际本领，安尼即个叫做力。有实在，你的本事有实在，比如讲第一信力，吼、哦，过去唔捌，唔得，唔知影三宝对不对？啊，即卖已经知影三宝，所以即个信力就讲信根正强，你必定爱努力破除邪见。即个是安怎讲讲破除邪见？因为即个法界中会当互咱落实解脱。也是讲，予咱落实成就佛道，唯有佛法，唯有佛道的境界。但过去你都唔知影，认为讲安尼也好，安尼也对，安尼也安怎样？哈、哦，你唔得过去拢唔知影，都人讲信仰就信仰嘛，哈、哦。啊，人讲要来拜拜就来拜拜，但是你过去唔知影，啊，到遐行遐行，安尼多消耗，安尼一半一半生命去啊。但当你这个因缘已经搭上到这个佛法内底这个法尊啊，你就知啊，原来这个会当互人解脱。但是你嘛无捌无济哦。我讲实在，什么叫做佛叫做觉呢？什么叫做法呢？法者法也，道何使用法的法，含这个法讲意思。但是变哪互我离苦得乐，所以你一定要搁深入对这个三宝的实义。还要再加强用功去体会了解呢，这个叫做力。因为咱不是一条一条说、啊、我就一个千步的基建就是对了，不是这样。所以因为咱来突准未来实实在在主导才会当大众生，不然会当成就佛陀所说的这个分嘛。所以你若没加强说说会使真的，没加强真的不行。所以这个力就是加强到有一个实力，将来会当破一切邪见，这样才叫做力、哦啊，这个叫做信根正强了后，一定要努力破一切邪见安尼。那么第二叫做勤力，
安怎叫做勤力？因为勤俭俭俭，吼、哦，啊，搁再来努力破除身心的懈怠安尼。注意咱的分段下边，我跟你讲的分段，因为咱这个身躯吼、哦，就是讲体魄的吼、哦，嘛会顶打啦。尤其咱人吼、哦，活在这个世间，三宝世界有真侪苦恼的事，在咱的身躯边边。应该大家知影，我即马讲一个实在，有阵族亲内底烦恼，兄弟的烦恼，爸囝母囝的即个口角，翁某的口角，事事不如意的即个问题，吼、哦，啊是即个有时阵病苦一个，所以我跟你讲会分段，这是即个代志。搁再一点哦，富人人诶一个经济的问题吼，经济期的问题，有那有时阵会真讨厌，人真恶脏。那么这个要安怎？吼、哦，所以这个就讲啥呢？破除身心的懈怠安尼，疲劳困不要紧，但是唔通一味困，因为疲劳困就是要养精神，养精神了就是要搁再拼安尼，所以一定爱。气度海台心，这个叫做勤力安尼。好、哦，大家互相鼓励哈，互相鼓励，真正袂使分担钱，分担对家己是牺牲生命，落已经流落生命，流落时间，爱做注意这点。那么第三叫做念力了哈，而且念力就是念根性强，啊来破除一切邪妄念安尼。咱头先讲过，迄、那个妄念吼，就是过去心、过去心甲过去事吼，莫搁再提起，你心内去干扰家己，一点注意，过去就过去啊，好甲歹，因缘拢总放掉。即、这个个慧能大师是个甲咱讲安尼讲，咱伫即个世间吼，难免有促使之争，促使就讲含咱个，咱个人。男众来讲，含太太有一点仔口角，有时阵做囝含爸母本来有一点仔摩擦，啊太太含先生，也是讲太太含大家官，这伫这个家庭组织内底，因为意见未合，难免有一点仔摩擦安尼。但是过去放放好掉，因为你今日是来讲海问题，你无放好掉，海拢妄念起来。你的事业有阵成功，有阵失败。你搁再甲揢起来，心内搁再甲想，迄、那个叫做妄念安尼。吼、哦，但是这个个慧能大师讲安尼，你如果有哪样缺气混精哦，你绝对唔通想要去报复，未使去安尼做。吼、哦，唔通讲我要报复，我将来有一间要甲报偿你一万。作为学佛的人，安尼就是你永远伫因果中一个轮转现世。哦、所以他讲过去，过去心放放好掉。那么未来都还未到，你免学白先当梦想安尼，好好落实修学。你若是落实修学，有阵书来即用，书记即忘，看你现在心都无啊。安尼来，你都无三世一切心。慧能大师就是安尼教咱教。吼、哦，所以今嘛即个即句话就讲，念力一定爱破除一切妄念甲邪见安尼。那么第四。叫做定力，因为这个定就是定根正强，哈、哦，在八正道内底有一句叫做正定加正念，哈、哦，所以这句话的努力，知识着过去心、现在心加未来心安尼，哈、哦，这个叫做定力哈。那么第五，它叫做慧力，因为这个慧力就是要让我的智慧力量增强的意思。哦、但是智慧力量要增强哦，注意一定要注意这点啊。第一，你本身要分析，将文字拍制达到思维，啊，搁再来就实修。今仔日你若是无要分析，无要听经，无要听如来经教，是就甲咱讲，连我，即马虽然会当徛伫这个立场内底讲几句啊话，但是我并无真特色。那要含主菩萨比起来吼，咱事实讲无人一支脚门，这是实在代志。因为佛法无界，
咱甲学偌济，吼、哦，所以今仔日呢，啊，叫接落个经典中不是给讲吼，摩诃萨一定要学八万四千法，学八万四千法，才会当面对无量众生的这个心来解替伊断除烦恼，解突破迷津，互伊断除烦恼。今仔日咱若是讲无彻底去研究了吼，无彻底去研究的话，所以讲咱这个文慧完全没有，文慧无，修慧甲思维，思维力量更加薄弱，因为想念的想思维都一格格啊尔，吼、哦，一丝丝啦，所以一丝丝有时阵要应付家己的修行，吼、哦，啊甲气恶。吼、哦，净慧的话，咱都无够，无够个。何况这个菩萨摩诃萨一定要度无量众生，所以这个慧根要增强哈。第一，一定要多分析、多关注来经教，这个叫做文字法则。但是你唔能看咧，像你去走马观花，吼、哦，安尼看咧都过。一定要搁有一个思维，思维来这个智慧，这个法义愈宽，智慧愈增加。迄、那个儒家内底有讲安尼哈，讲积业翻身，一句道理安尼看起来，但是你会当崩通，唔是三，唔是四，唔是五尔，因为这个法法拢会相通。你思维可以会当知，迄个就是真正正你思维的慧。爱注意这点，迄个是真真正正有实在思维的慧。那么这个除了思维的慧了啊。你一定要在破三界歇，我现在说真的，有时候写那个对台法，你自己动作出世法，那就是无慧。写那个对台，因为善法是三善道，恶法是三恶道，这个是六道轮回，这个凡凡夫凡俗的凡。但是你因为你今天没彻底落实的这个佛法经教的这个时机，你可能注重这个善道当作出世道，善道是出世道的其中一部分，是善出世道的基础的善道，但善道未必是出世道。因为安怎开始安尼讲？因为出世道归出世道，善道归善道。哈、哦，但恁今日是哪是无特无智慧呢？讲一句确实，我阁讲一个，五善法你分未清楚，听无？分未清啊！人天性、二性、大性，你分不清。第二，什么叫做顿法？什么叫做减法？你嘛分不清。哦，什么叫做二性？什么叫做大性？你无一定的了解啊。啊，彻底变哪样开？当达到个人解脱啦。这个你如果那是无这个智慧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些问题拢未解决。哦，搁再一点哦，三血变哪断？三撇，就是贪嗔痴变哪断？今日这个不是安尼凊彩讲讲，讲爱断贪嗔痴你就断嘞，不是安尼嘞。就是你今日就无智慧，你就无可能断贪嗔痴啊。这是实际的。你既然本身未当断贪嗔痴，你变哪有教众生修学解脱呢？就是你根本伊唔捌啦，哈、哦，根本伊唔捌，你个人未解脱。当然，你根本伊唔捌，你敢讲变哪解脱？嘛讲不落来。教未出重点出来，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大智大论跟咱讲安尼啦，哈、哦，那个慧根应该是破除三界诸邪，哈、哦，甚至呢五行啊，甲三世道一定爱精通，啊，要修学有一个真水准的话，所以这个个大智大论甲讲安尼，五根正中，不离烦恼所害，哈、哦，就是头前迄、那个。迄、那个五根呐，好个来个正定的叫做五力，慢有烦恼所坏，安尼卡叫做力安尼，安怎样无？所以修学的中间吼，咱一定得免了断除烦恼嘛，这里是个重点。但是头前都一个五根啊，加强努力，那这个卡得到啥呢？得到这个个烦恼断烦恼，安尼卡叫做力安尼。啊！你本身会当断烦恼，你搁在大众生断烦恼，当然这个就是佛尊迄、那个心怀的大慈悲心啊嘛。安尼将来依佛道证无上正等觉，那么是证无上正等觉，讲一个意思，哈、哦。
所以这个就讲力，就是加强第一身体力行，哈、哦，我本身就去落实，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力，它叫做落力强功，尽力实践安的意思，哈、哦，这里几个说明安的。那么再来，这有一个叫做七角支，哈、哦。因为他后面我们说到实力了，我才用这个七角支另外一个名称叫做七宝地分、哦、七角支另外一个名称也叫做七宝地分、哦、那个你们可以挂号把写一下，没关系，因为他头前才有一个叫无边菩提分法，这个经文里面、哦、所以那个七角支另外一个名叫做七宝地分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再说这个七宝地分，休息十分钟，明天准好哈。